双缸洗衣机再次走红，究竟值不值得买？各来人说出实情。洗衣机作为现代家庭的必备电器之一，一直以来都在不断创新和发展。本以为双缸洗衣机基本上已经慢慢被时代淘汰，却发现身边有不少人又重新购买了双缸洗衣机。然而，对于消费者而言，是否值得购买双缸洗衣机？本期内容就对这个问题进行深入分析。一、外观颜值低，但实用性不可忽视。在外观方面，双缸洗衣机被一些消费者认为颜值较低，相比于现代洗衣机似乎缺乏吸引力。然而，实际上外观并非唯一的考量因素。双缸洗衣机在颜值上或许稍逊一筹，但其独特的设计却赋予了它更多实用性。对于那些更注重功能而非外表的消费者来说，双缸洗衣机的实用性可能会让你对外观的挑剔变得不那么重要。二、使用不方便，但洗衣效果令人满意。相对于一些自动化程度更高的洗衣机，双缸洗衣机需要一些手动操作，比如手动换水和手动操作。这一点无疑增加了使用的复杂度，使得整个洗衣过程相对较费事，时间较长。然而，在使用的不便之中，双缸洗衣机的洗衣效果却往往能够令人满意。文章中提到，相比于滚筒洗衣机，双缸洗衣机能够更好的清洁衣物，使衣服更加干净。对于注重洗衣效果的消费者来说，或许可以容忍一些使用上的不便。三、功能性简单，但避免了缠绕问题。双缸洗衣机相对于其他类型的洗衣机而言，功能较为简单，只有清洁和甩干两种模式。这在一定程度上显得单薄，特别是对于习惯使用各种高科技功能的消费者来说。然而，正是因为功能简单，双缸洗衣机能够避免一些复杂的操作，降低了故障发生的可能性，而且其能够有效避免衣物缠绕在一起的问题，提高了晾晒衣物的方便性。对于一些家庭来说，这或许是更实用的设计。四、价格相对较低，性价比高。一个不可忽视的优势是，双缸洗衣机的价格相对较低，性价比较高。在家庭经济实惠的考量下，双缸洗衣机成为一个吸引人的选择，尤其对于一些老年人或对双缸洗衣机较为熟悉的家庭而言，这样的价格可以说是相当亲民了。对比一些功能繁复、价格较高的洗衣机，双缸洗衣机无疑更容易受到市场的欢迎。五、综合观点，考虑个人需求，权衡利弊。综合来看，双缸洗衣机之所以重新走红，主要是因为它对于一些特定人群而言具有一些优势。如果你注重洗衣效果，希望避免缠绕问题，而又不想花费太多金钱，那么双缸洗衣机可能会是一个理想的选择。然而，如果你更看重外观和使用便捷性，那么或许还需要再权衡一下。所以，在购买家电时，每个人的需求都是独特的。双缸洗衣机的重新走红并非偶然，它确实满足了一些消费者的特殊需求。然而，作为购物者，我们需要在选择之前深思熟虑，充分了解自己的需求，并根据实际情况权衡利弊。如果你对洗衣效果有较高要求，且对外观和使用便捷性不那么挑剔，那么双缸洗衣机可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